大卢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大哥，应该是我问你们什么意思。家里分家，我也没要多的东西了，就一个房间，其他东西我也没要，爹妈的钱我也没拿，都不要了。我现在盖个房子住，你们想说什么？我说这钱是我挣的，你们也不信。我没不信啊，我是觉得你这么多钱也不是一天两天挣出来的，这些钱咱们分家的时候你没拿出来是不是不好啊？我们当时都把钱拿出来了的。我为什么要拿出来？这钱都是我跟着峰哥他们去挣的，又不是从家里拿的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但是大哥，别但是了，你要说的就是我有钱盖房子了，这钱应该大家拿出来分才对，是吗？大卢，我也不是说非要分，但是你总得让我们知道你有钱，这是吧？大哥，我就这么跟你说，这钱和咱爸妈没半毛钱关系，全是峰哥德哥看我可怜带我挣的，这钱我也不会拿出来分的。现在家里的东西我基本都没要，就是想着你和二哥都要，我就不管了，我自己的钱我能做主。大卢说完气冲冲的走了。什么叫你自己的钱？那都是一家人的，你之前不拿出来不就等着分家吗？我就知道你是自私的。大哥，你就这么想我的吧，你也不想想这么多年你们吃的喝的我出了多少力，你要计较我的钱，那最好把以前的事情一起计较了。你大哥，我不想咱们一家人闹得太难看，但是你要还这么说，我就去找村长找主任评评理。大卢大哥被大卢的气势有些吓住了，而大卢转身要走，正好就遇到了陈峰牵着堂堂。大卢，三爸。峰哥，你这是去哪里了？带堂堂去菜园啊，看玉米地里捡的鸡枞，今天又有鸡枞吃了。你叫上你弟弟妹妹今天来我家吃饭啊？不用不用。没事，正好我家昨晚还有不少肉丸呢。别，不用了。我正好找你有点事。吃饭吃饭。你大哥找你？诶，找你干什么？也没什么，问我是不是要盖房子。你哥是不是看你盖房子然后有了别的想法？方哥，我没事。我知道你没事，我问的是你大哥是不是有事找了你。你大哥他们还是人吗？把你赶出来，带你弟弟妹妹两个都够欺负人了，现在还想要你的钱，是不是疯了？疯了疯了。方哥，没事了，我都说明白了，我自己的钱自己用，谁也拿不到，而且家里的丑不好外扬，我自己过好日子就行了。就欺负你脾气好还想要你的钱，也不看看自己那张脸大不大呀。本来养育你弟弟妹妹就不是你的责任，他们都欺负你让你养了，还想要你的钱，真是太不要脸了。不要脸不要脸。三爸三爸，堂堂保护你哦。哈哈哈，好好好，堂堂保护三爸。走，中午去我家吃饭，等你弟弟妹妹回来也来我这吃。诶，大卢，你家现在房子少也没灶台，你家先盖吧，找村里的人大家一起帮忙，有钱材料齐全，盖得快的。成。那方哥你家的呢？等你盖完了我家再盖就行了，反正现在还要忙耕地的事，忙完后我家再一口气盖吧。不着急，没事就带你弟弟妹妹过来吃饭，吃了我的饭，平时放假时间给我割点草，帮我看着点堂堂就行了。好。第二天，陈峰一大早带着堂堂去张叔公家了。你们来了。张叔公，你这两天感觉怎么样了？好多了好多了。嗯，那就好，今天给你带了点吃的，市里买回来的，他们说营养品，我也不懂，你可以每天喝点。不用不用，我现在好着呢，你还买什么？少跟我客气，强叔龙哥他们还在家吗？你强叔回去工作了，你龙哥还在家，去地里去了，给我摘菜呢，之前种了很多菜，不摘来吃要浪费了。嗯，堂堂怎么了？堂堂没事，叔公身体好多了吗？嗯，是好多了啊，现在感觉没那么难受了，睡觉也稳当不少呢。嗯嗯，那就好，要好好吃药药哦，能好的。好好好，我知道，堂堂可真厉害啊，叔公这样的病你都能治呢。嘿嘿，堂堂厉害，堂堂最棒哦。你强叔已经带我去医院检查过了，那医生都说奇迹发生了，我的身体在好转呢。真的吗？嗯，当然是真的了，你要是不信，等你阿龙哥回来你问问他就好了，他的话你总能信吧。我信我信，能好就行能好就行。等阿龙哥回来，陈峰还是忍不住问了。阿龙哥，我听叔公说你们去过市里医院了。对啊，医生说是奇迹啊，前阵子看着还有问题，病灶黑着呢，这次去医生说病灶小了，要不是当时我们做了两次检查有存底，那医生都以为诊断错了。那就好那就好。呵，臭小子，我说的话还不信？谁让你之前骗我了，现在身体能好就成，
我爷爷现在的情况，医院那边也说是奇迹。他们说病灶已经很严重了，就算真的照顾得很好很好，也最多半年的寿命的，一个月是以最坏的结果说的。可现在医生说能痊愈都说不准呢。对了，医院有医生还问我们是吃什么治好的，说这是一个良方，如果能告知医院或者卖给医院这个秘方，以后能救助更多的人呢。阿峰，堂堂是用了什么药治我爷爷啊？如果有药方，我觉得你可以卖给医院，不单只能得一笔钱，还能让医院救治更多的人。阿峰，阿峰，阿龙哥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你们要是有药方能治疗这种病的，可以卖给医院，你们也有钱，还能帮助人。没那么容易呢，不只是一个药就能治病的，要结合其他东西的，就像针灸。好像也真是，这倒是不能随便卖药方了，光有药方也不行，而且咱们这吃中药的，一人一个治疗方法的，还真不能光喝药的。嗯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所以这事情再说吧，要是真能救治更多的人，我一定义无反顾去救助的，但是这都是人命关天的大事，不能随便来。你们去医院检查张叔公病情的时候，有没有提到堂堂这个事？没有的，我没说，我爸本身不大信的，也没说，就算看完病后也没说，我爷爷更不可能说了。那就成，堂堂还小，有些东西不应该让太多人知道，本来我也不想让你们知道的，毕竟这事情不好说，别人也不好信的。连我爸现在都觉得神幻得很，更别提其他人了。不说的好，我们会对外说，是刚好吃药吃好的，你就放心吧。嗯，谢谢阿龙哥了。